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碧纯，欢迎收看《精准养生重塑人生》节目。今天呢，我们要跟大家一起来关心的主题是基因。那讲到基因，大家会想到什么呢？可能您会想到说有一些遗传性的基因疾病，那有高血压啦、糖尿病、癌症等等，遗传性是家族性的哦。那可能我们也会听到有些人会称赞一些小朋友说：“哇，你功课好好，好聪明哦，啊，长得好漂亮，又高又帅。”就遗传到你父母的好基因。那另外呢，我们在电视剧啊，或者是在电影里面都会看到有一些呢要做这个基因鉴定、亲子鉴定的桥段。那这些呢也是跟基因有关系。所以到底什么是基因呢？基因对我们人类有什么样的重要性？那基因呢对我们的健康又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今天我们邀请到2位基因方面的专家，要带观众朋友一起来了解。现在为大家做个介绍。那我们首先要欢迎的是清华大学精准医疗学程的曾大千教授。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欢迎教授。另外一位呢是先见基因科技公司的江淑华总经理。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2位哦，2位基因的专家，今天要好好的来请教。好，那节目一开始，当然我们就先带观众朋友来了解，到底什么是基因呢？教授，对，我们常常听到有一句话叫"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生的儿子会打洞"。是，所以就是说，我们的遗传是从爸爸跟妈妈来的。对，那爸爸妈妈到底给了我们什么东西？我们常常听到 DNA。对不对？DNA，其实爸爸给了一半的 DNA， 妈妈给了我们一半的 DNA， 就成就了我们这个新的个体。所以我们谈到基因其实就是在 DNA 其实很长的一段序列，那在中间有一些片段会做出一些蛋白质，那个我们叫做一个基因。这个也就是我们主要的遗传的秘密就在这里。遗传的秘密。好，那这个基因对我们人类来讲它有什么样的重要性啊？对，就是说像家族有时候会听到说，我们这个家族好像有很多，比如说高血压的遗传呐，或是心血管疾病的问题。那小孩子生下来谁有，其实不大知道。那其实这些秘密都已经写在那个基因里面的，就是爸爸妈妈给你这一个地方可能有一些小问题，那就遗传给小孩子。那小孩子可能会到了某一个年纪以后才看到说，他真的发生了这个问题了。所以这个基因其实就写了很多我们每一个人成长的秘密。那这个秘密也是从上一代传给我们下一代的。对耶，所以这基因里面真的隐藏了很多秘密。那在远古的时代没有这样的科技，我们不知道说基因有什么秘密，但是现在的科技好进步哦。那我们只要一检测呢，就知道说基因里面藏什么秘密喽。好，那要请教教授，就是说，那可能就是说基因方面啊，常常会发生的会有哪些缺陷或疾病呢？比较常听到的。对，但我们讲基因的问题，当然有一个比较大，比较他们听到，譬如说唐氏症，那这个就是很大片段的染色体出了问题，比如说很多的基因一起出问题，一起出问题。那这个常常就是小孩子一生下来，就会看到问题，或是一些罕见疾病，小孩子一生下来，我们就会看到说，有这个问题，有那个问题了。那这是一类。那另外一类就比较我们常讲一些慢性疾病的问题，不是一生下来马上看到。那在这个基因里面，它可能也有一些突变的地方，造成你的功能没有那么好。也就是像我们在跑100公尺，有人可以跑10秒，有人跑11秒，有人跑12秒，可是这并不会让一个人死掉。对，就是不是致命的影响。那通常我们的基因也是这样子，就是每个人功能可能不一样这个功能不一样是来自于上一代的遗传。那这个不一样，这慢慢以后可能就会产生，譬如说你有心血管的疾病，你可能有某些癌症的风险，就是譬如说人家一样去晒太阳。晒久了，有人就会出事，有人就不会出事。对，或是有人抽烟一样抽烟，但有人就会得肺癌，有人就不会得肺癌。那这个秘密就来自于你的爸爸妈妈遗传了什么样的基因给你，你的基因够不够强悍，或是你的基因比较弱了一点点，那当然有可能你经过这些刺激，你就会产生疾病。对，那所以科技很进步，现在慢慢我们都可以来分析这些基因的秘密。那当然我们就可以提供大家一个知识，说，你可能真的这个功能比较不好，那你应该要怎么好好的做保养了。对，
哇，所以现在的科技可以让我们知道说我们的基因里面藏着什么秘密哦。好，那我们要怎么样去检测我们的基因呢，教授？检测基因当然重要的是我们要拿到我们的 DNA 嘛，我们刚刚讲从爸爸妈妈给我的 DNA， 对，那你其实全身上下到处都是细胞，都可以拿得到 DNA 哦。所以当然最简单的是一种就是刮口腔，对，哦，就是从国中生物学我们也做过实验，刮口腔细胞去显微镜下可以看到一颗一颗的细胞，对，那这个细胞里面就藏了我们的 DNA， 所以当我们刷口腔下来的时候，我们把那细胞收集起来，我们就可以抽到 DNA， 那我们有了这个 DNA， 我们就可以去做分析。那当然另外一个就是采血。从我们的血球细胞，我们也可以到 DNA， 那这是最常看到的2个主要的路径来源，来得到我们的 DNA 来做基因的分析。哦，对，然后我们从电视剧里面啊，就是要做亲子鉴定的时候，然后不想让人家知道，会偷偷拔头发，所以头发这个也可以吗？头发的话就要拔到毛囊，因为头发基本上其实是没有 DNA， 但它 DNA 是存在那个最下面那个毛囊，所以你拔头发不能剪上面，剪上面其实没有用，剪上面就只有蛋白质而已，看不到 DNA，所以你要拔到毛囊。哦，所以当然这个就有一点点，对，有时候会痛啦，哈，就是看怎么采的问题了。对，那这样子的话，我发现有些电视剧真的用错，他用剪的。那它根本就是错的，所以我们今天学到了，有些电视剧是错误的，其实要拔到毛囊的部分才有办法采取到那个细胞，对不对？哇，所以它的这个原理跟准确度如何？现在其实都很准的吗？对，因为其实应该讲，现在我们把这个序列定出来，或把这个秘密解出来的技术，其实都已经非常的准确的啦。对，好，其实比较不会有说读出来是不对的问题发生。其实基本上就是说，应该是说我们现在读这个资料，其实的技术都已经很成熟。那现在比较大的难度在分析这些资料，因为我们的基因很多，那我们秘密很多，对，所以我们要将这个秘密每一个都解得很清楚。用资料分析的时候，其实是有一些比较高的难度。对，那到底我们要告诉人家说，你有这个风险，要看哪些基因、哪些位点，那这个就是每一个技术团队或每一个研究团队他们的 know how 的，就是说我们知道怎么做是最好的，对，怎么评估会是最准确的，对，所以我们如果讲精准，我把它的 DNA 的序列定出来，我想这个大家都差不了太多。但是你怎么告诉人家说，你看到这些地方不一样的地方，果然就会产生这个疾病？那这个就是每一个不同的研究团队的技术就在这里了。对。那我们知道说，教授你就是长期都一直在这个致力于基因的一些工程啊，然后基因的一些检测跟相关的研究。那发展到现在啊，其实科技非常进步，然后这个基因相关的研究也非常进步。对。那它可以运用在检测哪些方面呢？我想基因的检测运用方面其实非常的广。就像是我们刚刚讲，这个秘密是从爸爸妈妈给我的，那有一点像是我们每一个人的使用说明书了，就是你一生下来你要怎么长，你要可能会有什么疾病的风险，以前实在是都不知道，对，我们就只能长了到了，譬如说家族里面可能有一些心血管疾病的人，对不对？然后你可能到了40岁、50岁开始发现你的血压开始不正常了，然后医生一定会到医院，医生就问你说，你们家有没有谁有这个遗传啊？有没有脑中风什么问题？如果你跟他说有我的爸爸、我的爷爷，他就说那你就有遗传到了。对，可是当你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是不是已经太慢了？对呀，你知道你的秘密的时候已经太慢了，就发作了。所以现在科技让我们知道，我们知道这些秘密以后，我们就可以好好的去做所谓的预防，对，跟养生。对，没错。其实养生这个观念其实是应该要很早就要被推广出来。当然，中医其实一直在讲的就是养生嘛，就是在你没有生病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你有什么样子的风险，那我们就赶快调整你的状态，让你不会生病。那这个才是大健康产业最重要的事情。我们不要等到了生病了躺在床上了才来治疗，那其实是花更多钱的。所以我们要养生，重要的就是我们要知道我们的秘密，知道这个使用说明书我们怎么使用，那我们就要好好的去保养它。就譬如说，这个人如果明明知道他有癌症、肺癌的风险很高，他怎么样就不要去养成抽烟的习惯。对，那他可能就一辈子也不见得会有事情。是，对，那他抽了以后要再来戒就很困难了。好，所以就是我们这些使用说明书知道了以后，也是我们知道我们的基因的秘密以后，我们就可以好好去规划我们的生活，那我们就会避免掉很多的疾病。对，就像现在糖尿病的问题很严重，就是你就发现说，国健署也是说，糖尿病发病的年纪一直开始往前移了。对，以前可能40、50岁，现在到30、40岁就出来了。那你一个糖尿病开始出来就要控制血糖，你可能要控制个20年、30年。那你如果年纪很早出来的时候呢，你控制到50、60岁的时候，可能就已经控不住了。
对，那你如果让这个病发作到了50、60岁才发作，你到了70、80岁才控不住，说真的也还好了啦，就这样子了。好，所以我想这个对整个国家社会成本，还有你的个人的开销，其实都有很大的影响。对，所以我们了解我们的使用说明怎么做，了解我们的基因的秘密，其实对我们在个人来讲是一个省钱的很大的一个帮助。也就是说，你不用花那么多钱去治疗疾病。对对，没错，就像教授所讲的哦，那我们发现自己的基因的秘密之后呢，最重要就是说，好，我们可以提前哦来保养我们自己的健康哦。像如果说，你可能家族史就是有肺癌，有哪些癌症，你自己就可以不要去抽烟呐。好，那如果有高血压、糖尿病，就自己做好这个作息要正常，饮食要正常，对不对？要适度的运动，对不对？哇，这个真的是可以帮助我们。好，那一般民众的话，可能会想说，那这样子我要怎么样去做我的这个自己的基因，去发现我自己的秘密呢？那现在呢，我们就有一些就是基因的这些公司嘛，那可以提供一些服务。那我们要请问江总先见基因这边呢，是可以提供我们民众哪些服务呢？是的，我们先见基因科技呢，是我们国立成功大学技术转移的团队，是全程都是台湾的研究人员、博士所组成啊。那所以我们对于各个年龄层都有各种不同的需要哈，特别是对于癌症伴随性诊断，像乳癌的部分哈，有些伴随性的用药的部分，现在已经不用像人要当就是实验体先试 A 再试 B 用药，你已经可以透过你的基因的模组，然后去量测一个适合你的用药，好，这是在治疗诊断的这个区块。那刚才曾教授有提到一个很重要的区块，就是一个大健康，也就是说我们先见基因有个梦想，就是许每一个孩子都有一个幸福的家。那像我们这样的年纪，孩子都在读书，所以怎么样可以提早知道说，我有中风的风险，我有癌症的风险，甚至我可以在现在就可以保失智症哈，就是这种重大伤病的保险，因为可能我们的家族有一些失智的这样的一个风险。好，那这个是大多数的民众所需要的。那另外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大健康的部分也是宏威科技现在非常的大胆，也非常的棒的一个尝试，就是说还有它也投入了很多的研究，就是追踪你今天参与了这么多的保健的一个方法，是不是你的身体真的更健康哈？就是第三个区块，就是所谓的追踪你的端粒的长度那这个区块也是一个非常很多的大健康的产业很想用科学的数据来验证，还有证明说，你看我的保养确实有帮助在这个区块也是非常的多。那大家知道现在生育率降低很多毛小孩都比我们那个真正的宝贝对还要疼呢。宝贝，对对对，那对，不过我有生3个小孩，然后所以我有对得起国家。那宠物的部分我们也有以往台湾还没有像我们这样的一个基因公司就这样的一个研发团队出来的时候呢，是都远送到日本。那但是现在有了我们之后呢，很多的猫猫狗狗都送到我们公司来，然后他们想知道毛小孩们有没有一些心脏的问题，甚至像很可爱那个拉布拉多，它有这种运动衰竭的问题对导盲犬来说就相当的重要。那导盲犬学会也是这样，会送这样的一个基因，确定个狗狗的培育之后呢，然后来做这样的一个基因分析，所以它整个基因检测的范围是相当广的也有很大的一个区块就是在做癌症伴随性的诊断。那这个其实就可以减少很多不必要的医疗浪费最重要是可以提高我们生活的品质。大概的类别就还蛮广的对，就看你的年龄层。我们最近在最高的使用率就是很多的爸爸妈妈小朋友刚生出来不知道他是适合哪一种的教养方式，甚至说不知道他要什么样的营养。好，那其实刚刚曾老师有讲到一个非常重要你需要一本人生的说明书一个妈妈呢要怎么照顾小孩，她到底有没有缺叶酸，她会不会过动好，然后她的皮肤是过敏性肤质、异位性皮肤炎，
这个都可以从基因解码之后呢，然后提供父母一个我们叫 parenting manual 啊，就是一个父母的教养手册，而且是非常棒的。你的基因已经透过我们的大数据帮你比对完，告诉你说哦，你的这个孩子有没有先天性糖尿病的风险，要怎么样预防自己不要在青少年就发生糖尿病，所以它整个的范围是很广的。也欢迎来参观我们台南的总公司哦，现在全省各地都是送到我们公司来这里分析，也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台南之光。哇，对，所以先进基因公司真的是非常的先进啊！哇，那里面就是说都有成大的这个教授，大家都知道成大是很棒的，所以这个教授这样子大家集合起来，提供这样子一个基因检测的一个服务，然后另外在毛小孩这方面真的也不简单了哦。对。然后刚江总你有谈到说现在很多父母啊，他们都会因为出生的这个婴儿嘛，其实这个小孩子一开始大家也不晓得说，这个婴儿他以后会怎么样，所以真的很多父母他就会去做这个检测，然后怎么样好好的来教养他、教育他，然后养育他，来栽培他。对，这很棒。那其他还有哪方面的检测会是比较多，民众会去选择？一般的民众他都会想说，那我就全部一次把它看完哈。我们公司有个叫全守护，也就是说，像我们常见的10大癌症，哈，我们公司列举了30种类的癌症，哈，那心血管的疾病，心血管疾病也不是简单的哦，通常把我们的生命取走最快的，通常都是心肌梗塞啊、中风这一系列，其实是可以提早知道的。那如果我们可以提早知道，那我们就可以做提早的预防。对，那这个就是补足了你说跟健康检查的差异度就在这里哦。健康检查看到你现在的胆固醇，看到你的三酸甘油脂，但是他看不到你未来会不会中风，所以每一个人都需要做一个基因检测。所以全守护算是我们公司卖的相当好的商品，就是让你的心血管失智的风险，还包括退化性，像 Parkinson 帕金森氏症，对，像这些Alzheimer 阿兹海默症，那这些退化性的疾病都包含在全守护里面了。那第二个呢，就是你知道很多父母舍不得花钱给自己，但是会舍得花钱给孩子。对，那乐儿成长说明书也是我们公司相当不错的商品哦，就是让孩子从小就知道营养的需要然后他有没有一些泛自闭症，特别自闭症的孩子1岁以后，然后慢慢他从副食品开始了解说原来这个孩子可能需要介入早疗，甚至有一些口语上的障碍的时候，通常都已经3、4岁了，那就已经有点延缓这个早疗的可能所以父母需要一个乐儿成长说明的一个说明书来协助我们的爸爸妈妈所以这2个区块算是我们公司卖得很夯的一个产品。对，那这个提供给我们的民众做参考。然后那要请教教授，如果说我们发现自己的基因有问题、有缺陷的时候，有没有办法让它来改善或变好呢？对，这个问题当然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从爸爸妈妈拿了这个遗传，我有没有办法改它的？如果不能改它，我怎么办？我知道了这个结果，如果什么事都不能做，是不是好像觉得很无助？对啊。那我常讲就是，其实我们的生命其实是先天的一些遗传，注定的一些东西是没有错，可是后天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帮助，就是说我们可以透过后天来做很多的改善。所以我们常常说有些健康食品，当然因为我们都没有生病，我们不需要吃到药。那这些健康食品，我们要吃什么健康食品是有帮助的，那也是可以透过这些所谓我们的基因检测的分析，我们会知道说，你是哪个特质比较差的人。那所以我讲说，就是说我们先天虽然有一个遗传在那边，但是我们透过后天环境，也就是这个也是现在大健康产业一直在强调的，就是还没生病的时候呢，你就要做好保养，就是比方说我们从小养成一个习惯，比如说我不爱吃糖的话。好，那我不爱喝很多饮料的时候，你长大得到糖尿病机会当然相对就降低很多了。虽然这个家族有这个遗传，但是你都不动这些东西，你其实就不见得会有这个遗传问题发生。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讲，虽然先天有这个遗传，但是我好好的保养，其实我就避免掉后面这些问题了。对，那通常现在人都会觉得说，我现在没事啊，那我做保养好像要花钱，对不对？好像我没生病，我干嘛要花钱？可是你想想，现在科学一直在强调一个观念，就是其实你现在花的钱都是小钱。等到你真的生病花的钱，那才是大钱。对，没错。对，所以你省了小钱花大钱，其实是不太聪明的做法。所以我们就是透过我们知道基因告诉我们就是一个风险，还有这个风险，我们就好好的规划我怎么样去避免它。
好，所以我们也不会那么悲观说，哎呦，我知道了，我好像就没有救，其实也不会，对，只是我知道了，我反而知道我该怎么样用什么样的策略去面对我自己的健康，那这样反而你更不容易生病。对，哇，所以如果基因有缺陷，其实是可以补救，然后可以把它养得很好，可以避免掉不好的哦。好，那我们基因科技公司这方面啊，会不会也有相关的配套措施可以提供给民众呢？最喜欢来个入门款哦，就是说想知道我自己多年轻啊。举个例子啊，我大概3年前测过我的青春端粒啊，端粒就是在染色体的末端哈，我们叫 telomere， 保护整个染色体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好，我在3年前测我自己的青春哦，我现在都还不到50岁哈，我现在测出来我是60岁真的就表示我其实刚刚都是化妆出来的嘛哈，因为看起来很年轻漂亮啊，为什么会60？因为我真的压力比较大，压力大。对，那是3年前哈。那我一发现我的端粒这么短啊，端粒短是什么概念哦？就是说你的染色体接受很大的威胁，就是要接近凋亡，也就是说你可能会寿命会比别人短。我想说我这么努力工作，又生了3个小孩，以后小孩叫别人妈，就多么难过的一件事嘛哈。所以端粒呢，就是会让你知道说原来我现在的健康保养的好不好？好，那你甚至可以追踪，因为端粒是可以改变的哈，所以我可以追踪说我今天好好的保养1个月了，我再来测一下，哇，太开心了啊！我又多年轻了几岁，又多年轻了几岁哈。那像现在我就已经比较恢复到我真实的年龄了哈。所以青春端粒算是我们给自己一个追踪，说我到底现在多年轻，我到底有没有保养得当哈？有一些人保养错误好，那所以就是需要你需要一个科学性的量测，那因为它也是很便宜啦哈，就是相对于我们其他的检测来说，它是相当入门的一个款项啊。那有些像我们宏威科技还有来个买1送1超级划算啊，所以他们的产品真的是一个科学可以验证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保养的一个策略哦。所以刚刚曾老师有提到说，你发现你自己的基因可能 OK， 你在蛋白质代谢不太好，怎么办？好，那有一些产品啊，像宏威有一些像蛋心宝啊，好像这些比较短链的蛋白质，对于我们的吸收反而是好的。那这样呢，你就说你要等到你就是肌肉比较肌少症出现啦，好，甚至说有一些相关的疾病出现，你才保养，就太可惜了。好，就真的应该需要说，你看一下你的基因，我希望我永远维持像现在这么年轻漂亮嘛，对不对？好，或者是我3年前就警觉到，哇，不行，我60岁啊，那还得了啊？别人叫我的小孩叫别人妈，那不得了的事情啊。好，所以我就决定好好的照顾自己。但是你知道照顾自己不容易，除非你自己警觉到你真的危险了。好，那像我自己呢，也是第2型糖尿病的高风险。是。对。那我到现在还没有发病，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是在这个产业8年前我们就知道我们自己的基因状况。是。那我就在你的8年前，我才几岁？才40出嘛，哈。然后那这样透露我的年龄了。好，就你就知道说，你就开始戒糖，不然我超级爱喝那个珍珠奶茶。对，然后半糖也很多糖嘛，哈。那我现在都喝无糖，我现在很认真哈。因为糖尿病接下来就是可能会有一些棘皮组织哈，然后身上会有一个酮的味道。那我希望我走到哪里都香香的哈，不用香水都是香的。所以那这样子我就要节制。可是怎么样节制？你都会听人家说要这样照顾自己，那样照顾自己。其实最重要的是你要看到自己，我原来会怎样。好，你知道有一个研究是Minnesota University， 他做了一个有一个科学家叫 Snowden， 他做了一个关于修女就是她有阿兹海默症的基因，但是她终其一生没有发病。也就是说，当这个基因就像子弹上了膛，扣下那个扳机的还是你的生活习惯。他们就发现这个研究很值得很值得去推广，因为一个人可以透过你知道修女每天早上起来就读圣经，然后就去关怀这些弱势的孩子。修女说我到了晚上睡觉才退休，就是这样她的社交习惯没有改变，可是就因为这样，她就逆转了他原来会失智的可能。也就是说，虽然基因是这样，但是我们拥有一个改变剧本的能力。好，你可以改写你的剧本，好，但是你需要知道哪一个部分要改写。好，其实阿兹海默症一开始
不太清楚哦。一开始是你会开始不喜欢跟人家交往。你说啊，我这个人好讨厌，不想跟他在一起。那事实上你不知道你自己已经开始有失智的可能了，好。对。但是如果你警觉到你本身有这个失智的基因，你就可以提醒你的好朋友们，或提醒你的家人哈。如果我开始不喜欢跟谁讲话，好，那就要赶快提醒我哈，一定要强迫自己有这样子的社交行为，有一个帮助我们可以不会失智，我们就不会走到那里哈。那再举一个有趣的例子哦。就是我们有一个客户来检测，就是因为他的爸爸得了多发性硬化症。他照顾他走的时候，他觉得很舍不得以外，他也很怕自己就中奖，这样哈。他一分析发现呢，他的叶酸跟 B12是严重的缺乏，哈，他们的家族。如果他今天没有在40来岁的时候发现这个我们说隐藏的秘密哈，那也感谢我们的基因技术哈，让我们可以提早告诉他，他就不会走上爸爸的那一条路。好，所以其实我们没有办法选择父母给了我们什么，可是我们有70% 的几率可以改写我们的剧本。所以好不好也要做一下自己的基因说明书，让自己可以拥有改变剧本的能力。对，没错。好，那我们今天这个节目呢，邀请到教授跟总经理来谈到了什么是基因，大家也了解了。那基因科技公司提供什么样子的服务，什么样的产品？然后我们的基因如果说先天有缺陷啊，或者是说可能会有一些疾病的可能性，我们是不是可以透过后天的努力跟产品，然后让我们来达到提早来保健养生，不要让病发作呢？这个我们在下一集的节目当中我们的曾教授会好好的来跟大家讲，他有做了一个相关的研究，这个在基因跟这个产品方面呢，都要让你呢达到养生保健更健康，然后精准的去养生重塑人生哦。好，那我们期待下一集来跟大家来一起分享。好，那我们谢谢江总，也谢谢教授。好，谢谢。好，那我们这一集的节目就在这里告一段落，我们下集再会喽，拜拜。